短缺也让价格飞涨。根据统计，柴油价格已经从今年初的一公升5.4人民币上升到7.79人民币，涨幅飙破50%。洋赖卡车载货的物流公司也大喊吃不消。油价在4块5块这个区间的时候，油的成本占到我们的35%到40%左右，但是现在已经到了现在这个价位，已经远远超过了我们的50%以上了。中国媒体指出，炼油厂降低柴油比例，加上限电等因素，才造成短缺现象，但背后原因或许没这么简单。近期解放军频频秀肌肉，除了出动军机，军舰也不时出航演训，因此被部分媒体研判正是柴油大量消耗的主要原因。这番说法当然又引起了中国高分贝抗议。美国等个别国家企图在台湾问题上搞突破，这一做法违背了其同中国建交时所做的政治承诺，是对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原则的损害，也是对台海和平稳定的破坏。中国外交部一如既往痛批美国。同一时间，国台办副主任刘军川再向台湾人民喊话，要认清两岸统一的现实。不过当中这句话似乎自曝了中国内政的最大问题。刘军川在国家统一与民族复兴研讨会上表示，统一后不仅台湾的和平安宁将充分保障，经济发展也将得到充分增进，民生福祉将充分提升，台湾的财政收入尽可用于改善民生。说要把台湾财政收入拿来改善民生，却不先以和平至上，反将民生资源集中到解放军。拜登政府上任前，中共的传统套路就是利用庞大人口打造出的繁荣经济投资军事武力。可如今中美关系不如往昔，军事又得面对反对势力逐渐扩大。